如来佛祖，你能不能陪我喝一杯？我今天的心情实在是太差了。哦，是什么事情把你愁成这样？哎呀，别提了，全家人都在数落我，他们说我除了手机六亲不认，还说我交流起来像弱智，低头走路像傻逼。你说我到底哪里错了啊？悟空，你说你整天埋头玩手机，对家人抬头一句啊，低头一句哦，满脸一个便秘样，你还时不时面对手机搔首弄姿，全家人受尽你的冷落，他们不数落你才怪呢。哦，听你这么一说，我突然感觉心里酸酸的。难道只有心酸这么简单吗？悟空，你看你整天沉迷手机，现在的身材都没有以前好看了，驼背也越来越严重了。我还听说你把八戒看成了黑熊精，把女儿国国王看成了白骨精，你这火眼金睛可瞎得够厉害呀。哦，你怎么知道啊？昨天玉帝给我打电话吐槽，还说你驾着筋斗云竟然低头玩手机，结果撞坏了南天门，你二话没说就跑了，我听得尴尬癌都犯了。最近大家对你的差评越来越多，你还要沉迷于手机继续做一个低头族吗？哦，佛祖，你说的太扎心了，宝宝知道错了。没想到我玩手机做了这么多丢人的事，我现在后悔的都想狗带了。悟空，放下你的手机，多陪陪你的家人，多聚聚你的朋友，人生苦短，千万不要把你宝贵的时间浪费在虚无缥缈的网络世界里。嗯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多谢佛祖提点。私拍搞笑视频群社区，微信搜索VDD446，VDD446，关注后即可免费进群。